只靠在学校上的几节体育课？2节体育课够吗？不够，对不对？这是一个问题哦，带出来了。来这一班，来，小廖来，你觉得你在学校想要学到什么？健康。也是健康哇！大家对于健康有一种执着，想要 manpower 这样子吗？不是，那是什么？你觉得健康是什么？了解身体构造。非常好，青少年就是要了解身体的构造，非常正，对，非常正常。好，我们男生你看哦，有人想要学童军，可以怎样带女朋友去露营？健康体育，来，我们看女生，好，来你来，班长在哪里？班长，你觉得你在学校想要学到什么？来，保持专注哦，来。终于有一个是课表的，想要学到英文，对不对？为什么你觉得要学到英文？好，出国方便，非常好的答案，我喜欢。为什么？为什么学英文出国方便？你出国是要干嘛？玩，对不对？应该是玩吧，还是要读书？不管是玩跟读书哦，如果你把一个重要的就是一个普遍的外国语言学好的话，你是不是就可以跟人家尽情的沟通，对不对？好，再来4班女生，我想要听女生的意见，不然我们在学校直接改成健康与体育还有童军课就好。好，你想要学什么？你想要学什么？数学哦，数学非常好。你为什么想要学好数学？对，这个同学呢，觉得他有些东西可能不足，然后想要干嘛？学得特别好。那大家想要来到国中学到的东西，非常的都不一样，对不对？那可是呢，这些东西哦，你会注意到，很好，就是没有人说。现在比较没有的同学跟我讲说，我要学好英文，学好数学，因为我可以把它考100分，考100分，考100分好不好？好啊。好，为什么？为什么？变聪明，还有呢？学会了。好，看这边，来看老师这边。不管今天我们到了学校，我们在学习东西的时候，老师会这样问你其实就是你要知道，我们在学校课表上给你很多的科目，这些东西对于你的成长来说各有各的重要性。第二件事情，我刚刚有讲，学这些东西都是让你更有内容、更有能力，干嘛？我们为什么要有能力学了这些能力要干嘛？好，用在哪里？他说使用很好，正确的地方，哪里是正确的地方？你觉得学了很多的知识，有了很多的能力，在学校很多培养知识、培养能力，这些能力有可能是来自课本的一些知识，有可能是来自于你跟老师之间学到的一些能力，或跟同学之间互相合作。然后发展出来的一些能力，对不对？好，那同学讲得很好，我们要用在对的地方。你觉得学到知识，它对的地方是赚钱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对不对？对。赚钱这2个字是感觉好像好怂可是呢，我们每个人不断的长大，
成为独立个体之后，要不要对自己的生活负责？赚钱重不重要？重不重要？我这个2个字，赚钱可以讲好的，可以讲不好的。好，但是我把同学的字换成一个词，就是自己要独立，你要为自己的生活负责嘛。当你培养出能力，你有办法在社会上找到工作之后，你可以赚钱，然后让自己独立，而不是成为啃老族。有没有听过啃老族？什么意思？在家里靠爸爸妈妈，然后在家每天打电动，然后妈妈煮饭给你吃，然后爸爸妈妈去赚钱养你，养到养到30、40岁，这样可以吗？不行，这也不是好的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同学回答得很好啊。我们有能力当然要赚钱。但是老师把赚钱2个字换成就是要能够自己独立，是不是？独立之后反过来可以怎么样？小能力照顾家人嘛，然后呢，再来呢，如果你更有能力，可以怎么办？建立家庭很好，对，人类需要家庭才能繁衍下一代嘛，哈。好，然后呢，还可以照顾谁？照顾一些生活家庭。对，就是说我们生活周遭的人，生活比较困苦，然后呢，我们可以照顾他。在学校刚刚林林总总讲了很多，要好好念书，把各个科目学好，因为你学好之后，你才能够培养你的能力。培养能力之后呢，将来你可以发展自己，你想要成为怎样的人，你才有权利决定嘛，对吧？你都没有能力，你只好怎样？怎么办？任人宰割吗？也没有那么严重啦。就是说，你自己选择的机会变少。好，成为有能力可以帮助别人的人不见得来看这边，不见得要等到毕业，等到成人赚钱哦。老师跟你分享一个故事。好，以前有一个小朋友他叫做沈心凌，有没有听过？好像有听过他叫做沈心凌。他国小的时候，就有机会他就学电脑，架设网络，对不对？在国小的时候，他就发现他阿公阿嬷家的柳丁很难卖不出去。结果呢，他就想说，他在网络上看到有人用网络购物，然后想说，我可不可以用网络来帮这些阿公阿嬷卖柳丁？他就架设网站，结果呢，真的就是非常顺利的帮助到了这些农民。其实如果你想要帮助别人，这个心不是从毕业才开始有，听懂吗？也许你不是沈心凌，你现在没有办法电脑用那么好啊，然后我又不太会用电脑，对不对？可是你现在可以做一件事情，看着我，你要帮助别人，首先你要先观察，你要想办法观察你的环境周遭发生什么问题嘛。你要发现问题，才能关注跟帮助别人，对不对？从我们生活周遭关心起。好，那作为一个大春乡的同学，我们大春乡有几个国中？2个国中大春乡有几个国中？1个国中。几个国小？4个国小。哪4个？最东边的叫做春东，隔壁春上、大春、大西。好，来春东的同学起立。好，我们给春东的同学欢迎的掌声。用力。好，坐下。隔壁春上的同学起立。好，给春上的同学欢迎的掌声。好，请坐下。大春的同学起立。好，给大春的同学掌声欢迎。
不是大村的，不是大村4个国小，不是大村的4个国小，哇！鼓掌欢迎你们。好，请坐，请坐，来。但是我知道你们都是户籍曾经或者是现在都设在大村，那老师要跟你们分享。我说啊，我们要从我们的家乡分心起，对不对？好，亲爱的同学，我问你一个问题哦，大村乡你觉得让你最有印象的是什么？怎么马上就把我的梗给破掉了？葡萄很有特色，为什么你觉得葡萄很有特色？大家都知道，对不对？而且啊，我有一天看到一个地图很震撼，待会给你看。它大村乡有2大产业，50%，那个地图上有画。50是什么？非常好，稻米。另外50是葡萄。有什么乡的产业？我们有葛瑞普。葛瑞普是什么东西啊？葛瑞普念成英文是什么 ？grapes 是什么？葡萄。所以呢，在这里面呢，你会看到非常多我们的学长学姐曾经做过的葡萄的课程。好，你暑假有的时候有上到，对不对？都是历年来我们暑假上的课程，只是这个学期比较不一样，我们把它拿到平时来上，了解吗？好，这里呢，你看哦，这里有解说员有学长学姐呢来解说大村乡的葡萄产业，你回家可以看。好，那么我跟你介绍一下，我们这学期的课程会放在哪里？请注意哦，这里有一个五育村中，回家打开。从下个礼拜的开始呢，后面3位老师呢就会来帮你上这里的课程。好，一个礼拜上一次，下个礼拜是大地孕育万物，葡萄跟古代的文化关系，葡萄的营养价值，这里面都没有东西。可是教材在哪里？来，请看这边。教材在这边，请你回去看哦，都是学校老师辛苦做出来的。这里有一个资源分享，你把它打进去。你们这个一年级上学期要上的这个课程，我们有做成电子书，你可以在这边自由下载。将来你可以跟我们的电脑老师学习如何做电子书，自己可以做一个爱的小书，送给谁？送给谁？爱的人，爸爸妈妈，对不对？好，在这里你就可以自由下载。那还有，如果你不要看电子书，亲爱的，看这里。好，已经好了。你看这个电子书打开了来就按执行。好，看你上课像下礼拜我们要上第1课，你就可以回家先看好。第1课就是大地孕育万物。我们讲的是葡萄的生长条件，然后会有一个学习单，是配合你们地理课本哦。好，然后第2课上葡萄酒跟文化，你就可以在这里看，然后学习单在这边。第3课，你可以在上课之前先把课程的内容看一下，然后老师会跟你分享所学跟心得。以上报告，谢谢各位。